开了呀！肯定啊，那还说啥呀？直接开吃。喂，二哥来了！二哥早都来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快！还有来呀？再来一盘！不是还有来呀？再来盘呀！快点啊！你吃不泡馍吗？饿不？开了呀！肯定啊！来，好，我们去看那个又是深夜烧烤，50多元哎！直接开吃。兄弟们，这养生局啊，老板来订酒。喂，50多元。哎呀，还有菜呀！哎呀，让你舒服噻。我讲那个，我给啥你的？这个50多元。来，兄弟们，先来点牛肉串，50多元。还有，尝，老板，直接等到你面前。要的。王教练最喜欢吃这个。哎，我吃点亏，我吃点这个瘦牛肉就行了。对啊，二哥有个粉丝认出来了，吃太多了，我一眼在场馆里面我都认出哪个是二哥。来，王教练，我给你换一串。换一把。有肚。牛肚最好吃，牛筋才牛肚相对来说适合我这种牙口不好的，它这个牛筋才最好吃，软嫩啊。用一串牛肉跟王教练换的。哇！好的。我们今天这烧烤这么多品种，我最想吃的那个品种在哪儿呢？哎呀，早就给你准备好了。哎呀，舒坦。我们平时健身消耗大，还得靠吃养回来，不然白练。羊很简单，就在日常的一餐一饭。没错，一杯敬酒，一口美食，刚刚好。这就是食养两相宜嘛，吃吃喝喝就养到位了。他还说啥？来，养一下，养一下。那个巴色板头，兄弟们，哎呀，这个洋葱碎啊！哦，有。哎呦，好的，好吃，洋葱点名字的。咬我。哇，好嫩啊！真好吃。每次吃重庆烧烤必吃的一个菜就是腰花，只有在重庆才吃这种腰花。这个瘦牛肉串确实不长胖。好爽，真的，又嫩又爽。蒸饺来了，蒸饺来了。哎呀，吃那个，哎呀，还是牛肉啊！那晚上不吃牛肉吃什么？它底下有这个蒜香排骨，但是我是吃五花肉。然后王教练下热，好像是鸡肉串，我试了，给掌中宝。我一直以为掌中宝是他的那个手摆筋，然后直播。以前掌中宝是那个，后来因为那个东西太贵了，然后就变成这个了。王教练是公开的秘密，我还以为是不能说的秘密。哦，还有那种假的掌中宝，就那种用屁股做的。哦，那太坏了。那个有些人他喜欢那味道。成都了，那边的话，我肯定喜欢这个呀。那个七里香那个，你吃过？哇，真。我这个有特色。这个羊兔牛肉特别好吃。刚王教练说牛筋好吃，实际上这个才是最好吃。而我以为是老吃家的。哎呀，我包是老吃家的，看没？筋头巴脑才是最好吃的。是吗？我尝尝。这个确实可以。哦，那洋葱还脆，然后就是脆的，没有烤透。就没有烤软那个洋葱，它口感非常好。这个饺子真的很好吃，皮毛有点大，点3个，我一个人都能吃。而且什么特别好？哎，我先不吃了哟。哎，来，王教练，单独给你一笼。哇，汁水好丰富，每个人都有一笼啊。纯肉。哎，真的好吃。哇，这油你也知道。哇。你们的蛋要怎么吃？早就准备好了，吊笼加饺子啊！这条真的绝了，饺子没话说。再吃，一人吃哦，一人30笼，老板90喽100喽，没事，出点刀啊！还没有90喽，奖品10000喽，成交。哎呀，那个包出来不要好吃，一人2个包子，没有包吗？给你包啊！来一个，串牛肉可以包2个出里面，2个包肉，也好吃。你说我发明个产品，用饺子包这个吊笼串，那个叫烤包子，那就是牛肉馅儿饺子。串这个，哇，排骨，这个排骨你也想撸啊，带骨头的。我们所有烧烤都放卤蛋，其实可以从排骨可以看出来，看到没？其实朋友们一直担心我们可能就吃咸了，嘿嘿，我们早就备注了。来，可以看点吃咸的，蔬菜确实有点稀有些。要不然筷子嘛，筷子，来有。排骨啊，那个排骨不能这么吃，那个慢，我刚把牙齿抠。稍微慢点。基本上不拍。哎，我求你了，再陪我嘛，我多吃点。不，你再拍一下我嘛。哪如何？明显长得就片状的。我看着。垃圾是。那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带骨头的。哦，
脆果也要吃吗？你不吃吗？那我吃。